我刚才遇到狼了，离老近才发现。前面竟然有一个空房子，太好了！我还以为今晚就要在野外与狼共舞了。这是在一个山谷里面，四面都是高山，再往前走就是爬陡坡了。这是在山里面啊，竟然有个房子。在这荒山野岭有一个废弃房还是蛮幸运的，而且是在奇台打板的，算是半山腰吧。这里海拔4700米，这个山大家应该都听说过。它位于阿克塞逊无人区的核心地带，时常呢都会传出狼的传闻。那个狼吃人的事件，我个人认为是假的，但是有狼出没，这肯定是真的。先来看一下，这边有一辆大货车，烧得好夸张。只剩下铁架了。这里面能烧的都烧干净了。这一堆废铁值多少钱啊？不过运费估计挺贵的。在荒野入住喜来登大饭店。先看一下里面的环境如何。怎么一进门就有一个鬼字呢？这边留了好多的字，这里面环境好差呀。来这边看一下吧，该不会没有住的地方吧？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很干净啊，就是稍微有点垃圾，可以住。这边也是全是垃圾，这个铁皮好吵啊。那晚上如果有什么动物来吵着的话，估计吓死人。啊，这边不行，这边被人污染了，原本也是挺干净的。我挑一间好一点的啊，这一间有点黑暗，那还是这一间吧，这边可以。开个玩笑，这房子里面有点黑暗，有点压抑，一进来就不是很舒服了。旁边还堆着垃圾，我单车停在这里，然后这边搭个帐篷，赶紧把灯打起来吧。我感觉你们看着也挺不舒服的。还不错吧？这个灯亮起来就真的变成喜来登大酒店了。把床铺好。我感觉有点晕晕的，不知道是海拔太高了，还是在这里面太压抑了，气味不是很好啊。把帐篷搭好，趁外面天还亮，出去搞点冰块，用来洗菜啊、洗碗。因为我今天没有打到自来水，买的是矿泉水，矿泉水洗菜就有点浪费了。外面的新鲜空气就是好，抓紧点了，3把太阳挡住之后，就很快天黑了。下面有条冰河，从这里下去。这边的水看起来都已经冻住了，哎，中空的。不过这个冰看起来有点脏，去那边干净一点。
还蛮硬的，我还以为它会一大块一大块的脱落出来。下面这个冰挺硬的，这锤也都砸碎的。收获满满，天快黑了，回酒店去吧。刚才忘记把所有房间都巡查一遍了，带上个锤子，要是有什么东西出来的话，我就防身。可能接下来的画面不是很好看，你们就这边有点脏，这边没事，这间也没事，这里还可以啊，这角落可以，这边好像是厨房。什么东西？哦，这铁链，吓我一跳。里面是卫生间，不看了。确保安全之后，把这个门堵上。太完美了，这个门完美。这里面卡住了，还挺稳固的，这样子狼来了我都不怕。这里有1米多高，狼跳不进来，只要不是狗怂就没问题。有人留字啊，冷死了，很冷。那肯定冷啊，这里海拔4700米，而且是在大山里面，会难以想象的冷啊。把柴火劈一下。我今天捡的柴有点多，烧不完的就留给下一位住客吧。我一进来这个房子就感觉稍微有一点点晕了，可能是里面的空气质量不太好吧，在外面倒没什么感觉。先把冰块化开，备用。这化的好像还挺快的，因为火力比较猛。今晚又来炖排骨了，果然没有异味。炖它就炖这么多吧，我感觉都有点多了。就这么多吧。搞点小姜来炖它啊。先给它来点盐吧，还有酱油，腌制一下啊。加入矿泉水，先放一边腌制一下。这边冰块还没有化开，再加一个娃娃菜，娃娃菜，冰冻娃娃菜，没关系的，娃娃菜它一点都不影响口感，
甚至口感更绵软了。用热水给它按摩一下，搞定。刚才化开的冰水，你们看一下里面有啥啊？有好多这个矿物质啊，但是它沉在下面呢，就还好。现在我要把它装到瓶子里面。这里一点信号都没有，无论是移动、电信、联通都没有。应该是刚才去凿冰的时候，我收到了一条信息，就是前几天那个骑友，他就在前面跟我说：“哥们，务必要在门窗完好的房子里面住。我刚才遇到狼了，离老近才发现。所以这一片狼出没是肯定有的。”有这个房子，哪怕它比较阴森恐怖，也要住里面了。开始炖排骨啦！哇，这个我说腌制一下，然后就旁边都冻住了。盖上锅盖。等待是挺无聊的，炖排骨起码要半个小时吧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也等不及了，又冷又饿，快点吃饭，方回上车。把这个娃娃菜烫熟就好了。炖排骨费时间，米饭都已经凉了。这么香，可别把狼给引来了。水有点多啊，这个水留着明天，吃早餐，开饭。朋友们，开饭喽！说实话，在房子里面没有风吹过来的话，还是比外面暖和一点的。但缺点就是早上的时候太阳照不到，就超级冷。这排骨是真香啊！不知道有没有骑友可以看我视频啊？假如有啊，假如你是从西藏那边往新疆这边走的话，我的建议是。没必要，也不要住这里，真的。因为从这里到大红柳滩只有25公里，25公里你骑不到，再从这里往大红柳滩方向走10多公里，就有一个无门无窗也没有房顶的房子，但是那里有信号呀，而且有一个矿业公司的车会从那边出入，这里没信号。阴森恐怖，在大山里面，而且奇台达坂有狼，没有必要住这里，真的，也完全不用住这里。吃完饭睡觉之前，我决定加固一下这个门。用这石头堵在这边，这样子就稳妥了。这样拉一下还挺稳妥的，2块大石头，这样子狼来了之后呢，进不来就没有问题了，就不会打扰我睡觉了。不抱着锤子睡觉，我睡不踏实。狼来了，我还能反抗一下。假如是大斧头的话，就更好了。
各位朋友，明天见吧，记得来看我视频哦，拜拜。凌晨4点钟，外面有声音。我要拿锤子。能看到吗？没有东西吧？可能是老鼠吧。好像又没有了，就是有什么东西翻垃圾堆的声音。凌晨4点了，其实我凌晨3点钟就醒了，但是没睡着，要刚才听到有声音，应该是有什么东西进来了。应该没什么事吧，也没有来我这个房间。反正那个声音是，好像有什么东西踩在那个垃圾上面。先这样吧。